想清楚了没有？他们三个人当中，到底谁是游行的带头人？这个，那就是他了，是吧？啊！住手！ 也不知道，那就是你了，我认。停停停！怎么会是他呢？明明是我啊！哎，不是他，是我啊！这没搞错呀？不看剧本啊？这明明写的是我啊！你看我这剧本，写的我才是革命志士啊！哎，可是我这上面也写了呀，夜空。 你怎么回事？你写一个剧本杀，连这种低级错误都能犯，分手！玩不玩啊？这是你写的什么烂剧本？你怎么连你二舅都坑啊？大哥，我还得送快递呢，你这不耽误我时间吗？啊，没事啊，一天的，就你这剧本，这种烂剧本，你怎么说？